我叫萧锦瑟，全京城最无法无天的郡主。我爹说我命好，生在王爷家，这辈子什么都不用愁。王府后院，我趴在墙头，手里抓着一把瓜子，嗑得正欢。墙外是京城主街，人头攒动，万人空巷。太和殿，皇帝坐在龙椅上，手里捏着一封国书，脸色铁青。北狄使者跪在殿前，趾高气扬。帝王说要大吉送一位公主和亲，否则兵临城下。消息传到王府，指明要我北上去和亲。王府正厅，我爹萧北渊坐在主位上，我大哥萧锦恒、二哥萧锦瑞站在两旁，我娘在旁边抹眼泪，我趴在门框上偷听。什么？和亲？让他去，他才17。爹，我替妹妹出征，我替妹妹去送死，都闭嘴！我去。所有人愣住了，我爹面无表情。你去和亲？北狄要的是我萧家公主，本王姓萧，没毛病。为啥？你去和亲？你知道嫁过去要干嘛吗？我想了想说，吃羊肉串，北狄羊肉串很正宗吧？我爹当场就去找嫁衣了。王府后院，我爹从我娘箱底翻出一件大红色嫁衣，绣着金凤，裙摆拖第3尺。我以为我爹在开玩笑，直到他把我娘的嫁衣从箱底翻了出来。问题是我娘比我爹矮了1个头，窄了2圈。我娘站在旁边，表情十分复杂，她欲言又止。来不及了，和亲队伍3天后出发。我娘默默接过嫁衣开始改，我趴在旁边看热闹。娘，爹穿嫁衣好看吗？你爹穿什么都好看。我娘对我爹的滤镜大概是全京城最厚的。3天后，我爹穿上改好的嫁衣，站在铜镜前，1.8米几的大高个，胳膊上的腱子肉把袖子撑得鼓鼓囊囊，脸上有道刀疤，眼神跟刀子似的。嫁衣改了3天，我爹往身上一套，可是花轿根本坐不进去，门框不够宽，试了一下，轿子差点翻了。最后我爹说，京城主街，我爹骑着高头大马，穿着嫁衣，红盖头被风吹起来，露出半张脸，身后跟着3000车嫁妆和一支送亲队伍，满京城的人都看傻了。和亲公主骑着高头大马出嫁，我爹翻身上马的姿势干净利落，嫁衣裙摆甩出一道弧线。王府墙头，我嗑着瓜子看完全程，我大哥哭得死去活来。爹此去凶多吉少。大哥，你哭什么？该哭的是北狄。二哥什么意思？北狄要的是公主，结果送去的是战神，还是穿裙子的战神。天还没亮，太和殿里挤满了人，御史大夫跪在最前面，哭得一把鼻涕一把泪。萧北渊男扮女装去和亲，有辱国体。我爹要男扮女装去和亲的事，不知道被哪个多嘴的太监捅了出去，一夜之间传遍了京城。殿门口，我爹准时出现，穿着那件大红色嫁衣，裙摆拖在地上，一步顶别人2步，虎虎生风。周围的官员自动退开3步。皇帝坐在龙椅上，地上有3个摔碎的茶杯。御史大夫颤颤巍巍指着我爹，王爷，您是哪？北狄要的是本王之女，本王姓萧，没毛病。旁边几个文官想帮腔，被我爹一个眼神扫过去，全闭嘴了。爱卿，你是认真的？臣意已决。他把红盖头掏出来，往脑袋上一蒙，整个大殿鸦雀无声。他转身就走，嫁衣裙摆甩出一个漂亮的弧度，红盖头纹丝不动。满朝文武目送那个背影消失在殿门口，谁都没反应过来。我爹出城那天，万人空巷，大家都想看看大齐朝开国以来第1位男扮女装的和亲公主。京城主街，我爹骑着高头大马从街那头过来，人群先是一静，然后炸了锅，有人笑，有人哭，有人喊王爷英明。我爹面无表情，红盖头被风吹得往后飘，露出那道疤。我大哥哭成泪人，一边哭一边喊，爹，你不能去啊！我二哥面无表情递帕子，我站在旁边。二哥，爹这一去到底会怎样？有2种可能。第一种，北狄王发现嫁过来的是个男人，勃然大怒，2国开战。那第2种呢？第2种，北狄王发现嫁过来的是个男人，但这个男人比他还能打，然后北狄就换主人了。那个穿嫁衣的背影越来越小，最后变成一个红点，消失在官道尽头。我忽然觉得该哭的确实不是我们。和亲队伍走了7天，终于到了北狄边境。北狄那边派了300人的接亲队伍，为首的使者是北狄王的心腹。使者跪在最前面，头都不敢抬。请公主下马。战马踏地的声音，咚咚咚，一双绣花鞋落在他面前。那双脚穿着绣花鞋，但太大了，鸳鸯的脸都扭曲了。老使者盯着那双鞋看了3秒，额头上的汗就下来了。
使者听见头顶传来一个低沉浑厚的声音：“公主在这儿。”使者抬起头，腿一软，扑通跪下去。他认出了那张脸，3年前就是这张脸带着大旗铁骑踏平了北狄3万精兵。那一战之后，北狄小孩夜里哭闹，大人只要说一声萧北渊来了，孩子立刻就不哭了。王爷，叫公主。使者差点当场昏过去。北狄王庭，老王呼延烈正在喝酒。听完使者的汇报，手里的酒杯被捏碎了，酒液混着血从指缝往下淌。你说什么？送来的不是公主，是萧北渊。大王子呼延拓眼睛通红，当场拔刀。我去杀了他！老王一巴掌扇过去，呼延拓原地转了一圈。你杀他！3年前3万精兵都没杀了他，你拿什么杀？呼延拓不说话了，整个王庭安静得像一座坟。北狄王庭帐篷已经搭好了，里面铺了9层羊毛毯子，点了99盏油灯，摆满了美酒佳肴。北狄贵族们都在外面等着看热闹。和亲最重要的一环来了，洞房花烛。按照北狄的规矩，和亲公主到了王庭，当晚就要跟老王圆房。北狄的贵族们都在外面等着看2个男人怎么洞房。老王站在帐篷门口，深吸一口气。对方现在是王妃，应该会收敛点儿。再怎么是战神，进了洞房也得守洞房的规矩。他掀开门帘走了进去，门帘落下，隔绝了所有目光。那天晚上发生了什么？没有人知道。第二天一早，帐篷门帘掀开，老王先出来，脸色铁青，左眼乌青，嘴唇破了皮，走路一瘸一拐，右手扶着腰，衣服皱巴巴，头发散了，整个人像被马踩过一样。我爹跟在后面出来，神清气爽，红光满面，中衣整整齐齐，连一个褶子都没有。他伸了个懒腰，骨节噼里啪啦响了一串，环顾四周，中气十足地问了一句：“哪有卖早点的？”北狄大臣们面面相觑，谁都不敢问发生了什么。我爹买了早点回来，坐在帐篷门口吃，吃完了拍了拍手上的渣子，回头看了老王一眼，走过去拍了拍老王的肩膀。老王整个人僵住了。往后咱俩各论各的，我管你叫王，你管我叫……算了，你看着叫。京城王府，我大哥正在喝茶，信使汇报完，他一口茶喷出来。你说什么？爹把北狄王打了？我二哥慢悠悠走过来，接过信使手上的信。不，爹把北狄王睡了。我在旁边嗑着瓜子。我爹果然还是我爹，穿不穿嫁衣都一样。北狄王庭，呼延拓骑着马，身后跟着3000精兵，把王庭围了个水泄不通。他手里提着一把弯刀，冲着老王的大帐喊：“萧北渊，你给我出来！我要跟你决斗！”北狄大王子呼延拓彻底疯了，他是老王的长子，战功赫赫，所有人都觉得他才是下一任王。结果他父王娶了个男王妃，一个大旗战神，他觉得自己的王位在离他远去，于是他反了。帐篷里安静了一会儿，门帘掀开，我爹拎着刀出来了，他还穿着那件嫁衣，这是他唯一的正式服装。他眯着眼睛看了一眼外面的3000精兵。呼延拓冷笑：“一个穿裙子男人也配做我父王的王妃？”我爹没说话，他把门帘放下，拎着刀往前走了一步，只有1步，但那一步迈出去的时候，3000精兵不约而同地往后退了半步。呼延拓脸涨红了，弯刀一挥，策马冲了上来。他心想，你萧北渊再能打，现在穿着裙子踩着绣花鞋，能发挥出几成？他的弯刀劈下去，我爹侧身躲开，太快了，呼延拓只看见一道红影闪过，然后他的弯刀就断了，一只绣花鞋踹在呼延拓胸口上，他从马上飞出去，摔在地上，滑出去3丈远，脸朝下啃了一嘴泥。我爹走到呼延拓面前，低头看着他，蹲下来拍了拍他的脸，每一下都拍得呼延拓牙关发颤。3000精兵鸦雀无声。京城王府，我爹的亲笔信送到，字迹龙飞凤舞，张牙舞爪。信上只有2句话：北狄大王子不太懂事，替他爹教训了一下。对了，他好像要造反，你爹我可能暂时回不来了。怎么了？爹好像要在北狄建国了。太和殿，皇帝坐在龙椅上，手里捏着北狄送来的国书，脸色变了又变。大齐摄政王萧北渊已正式成为北狄王后，两国永结秦晋之好。落款处盖着北狄王庭的大印，旁边附了一行小字：萧北渊亲笔。皇帝坐在龙椅上，手里捏着北狄送来的国书，那行小字写得龙飞凤舞，杀气腾腾，怎么看都不像是一个王后该写的字。满朝文武跪了一地，没人敢说话。御史大夫跪在最前面，嘴张了好几次，最后什么都没说出来。皇帝把国书放下，看着跪了一地的大臣：“众爱卿，这事儿怎么办？萧北渊现在是北狄王后，那朕每年还要不要给他发俸禄？”满朝文武没人回答。皇帝叹了口气：“退朝吧。我正在研究怎么用北狄的香料烤羊肉串。”我大哥冲进来，脸色惨白：“爹当王后了。”我知道啊，爹当王后又不是爹死了，你哭什么？
我大哥被我噎得说不出话，站了半天，转身走了。我二哥慢悠悠走进来，在我对面坐下，拿起一串烤好的羊肉尝了一口，盐放少了。他递过来我爹的来信，我接过信打开，我爹的字迹龙飞凤舞，张牙舞爪，信上写着闺女。北狄的羊肉串确实不错，你大哥的婚事，北狄这边有几个部落首领的女儿不错，回头给他安排。你二哥别整天算计这个算计那个，你在家老实待着，别拆家。我处理完这边的事就回来，让我娘别担心，她没事。王府后院，我把信收好，继续烤羊肉串。你知道爹这封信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他在北狄站稳了。他怎么做到的？一个外来的男人，穿着嫁衣去的，没有一兵一卒，没有任何靠山，不到1个月就让北狄王对他言听计从，让北狄大王子不敢吭声。可能我爹打架把他们打服了吧？打架只能打服一时，打不服一世。我二哥看了我一眼，嘴角微微翘起来。爹能站稳，是因为他发现北狄内部远没有看起来那么团结。北狄表面上是一个王庭统领各个部落，但实际上部落之间矛盾重重。呼延拓虽然勇猛，但性格暴躁，得罪了不少部落首领。其他几个王子也各怀心思。我爹去了之后，很快就发现了这一点。他把这些信息全部告诉了老王。老王最信任的几个大臣，背地里都在跟不同的王子眉来眼去。呼延拓私下联络了3个大部落的首领，商量着怎么在他死后抢王位。他把那几个部落首领叫来，3个首领被削了兵权。呼延拓被罚了3年俸禄，禁足3个月，整个北狄王庭人心惶惶。而这一切的始作俑者，我爹坐在帐篷里悠哉悠哉的喝茶。王府后院，我二哥拿起第2串羊肉。爹不是去和亲的，爹是去接管北狄的。可爹是王后啊，王后怎么能当王？他是穿着嫁衣去的，但不代表他要一直穿着嫁衣。等他觉得时机到了，他就会把嫁衣脱了。到那时候，北狄的王是谁就不好说了。我忽然想起我爹临走时那眼神，那不是告别，那是一个猎人出发去打猎的眼神。我爹从来不是猎物，他永远是猎人。北狄王庭，老王正在跟我爹下棋。王，西戎集结5万大军，压到边境了。老王手里的棋子掉在棋盘上，脸色煞白。北狄西边的西戎国听说北狄换了王后，还是个男扮女装的大齐王爷，觉得有机可乘，集结了5万大军压境。老王嘴唇哆嗦。王后怎么办？北狄能调动的兵力满打满算不到3万，3万对5万，胜算几乎为无。您是大齐摄政王，您带过兵打仗，您得帮我想想办法。我爹站起来，把手里的棋子放下，走到帐篷门口，掀开门帘，看了看外面的天，天很蓝，风很大，草原上的草被吹得像波浪一样翻滚。打完这一和大齐签一个条约，北狄归顺大齐，年年纳贡，岁岁来朝。作为交换，大齐保护北狄不受外敌侵略。老王的脸一下子白了。归顺大齐意味着北狄从此不再是独立的国家，要俯首称臣，要纳贡，要跪拜，但他没有别的选择。5万西戎大军压境，没有我爹，北狄必亡。老王沉默了很久，最后闭上眼睛点了头。我爹没有急着出兵，他花了3天时间做了3件事。第一件，他把北狄所有能调动的兵力重新编组，2万人分成5队，每队4000人，最精锐的1队留给自己，剩下的4队分别派到4个不同的方向。第二件，他让人从库房里翻出了北狄珍藏了20年的火药。第三件，他写了一封信，派人快马送回京城，送到皇帝手里。信上只有一句话：臣在北狄，西戎5万大军压境，臣要借大齐的旗号一用。皇帝收到信的时候正在吃饭，他看完信，萧北渊在北狄要借大齐的旗号给他。陛下，摄政王现在是北狄王后，他用大齐的旗号，这算什么？算什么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他能赢。萧北渊这辈子没有打过败仗。北狄边境，西戎5万大军在城外列阵，黑压压一片，在枪如林，战旗历列。西戎主将骑着马站在阵前，志得意满。北狄能打仗的兵最多2万。老王老了，大皇子被禁足了，剩下的人根本不足为惧。城门打开，一队人马从城里出来，为首的是一个穿着铠甲的男人。那铠甲是北狄王才有资格穿的黄金甲，金光闪闪。男人骑着马，手里提着一把长刀，刀尖拖在地上，划出一道深深的沟。他的身后跟着2000精兵。西戎主将笑了， 2000人对5万人，这是来送死的。男人身后的士兵举着一面大旗，旗上绣着一个大大的萧字，旁边还有一行小字：大齐摄政王。西戎主将的脸色变了，这个名字在西域各国就是一个传说。3年前他带着3万大齐铁骑横扫北狄草原，杀得血流成河。可是萧北渊不是大齐的摄政王吗？怎么跑到北狄来了？还穿着北狄王的黄金甲？他还没想明白这个问题，我爹已经动了。我爹一个人冲了出去，2000精兵跟在后面，马蹄声震得大地都在颤抖。长刀在阳光下划出一道弧线，直奔西戎主将。西戎主将吓了一跳，赶紧挥刀迎战，2把刀撞在一起，火星四溅，他的手臂被震得发麻，虎口裂开了一道口子。我爹的第2刀到了，这一刀砍断了他的战旗，旗杆断了，大旗倒下来砸在地上，
扬起一片尘土。西戎士兵看见自己的战旗倒了，军心大乱。就在这时，北狄城里冲出了第2队人马，4000人从西戎军的左侧杀入，紧接着是第3队从右侧杀入，第4队从后方包抄，第5队堵住了退路。5队人马5个方向同时发起攻击，西戎5万大军被分割成几块，首尾不能相顾，乱成一团。西戎主将终于明白了，北狄所有的兵力都出动了，而且被布置成了一个口袋阵，就等着他钻进来。他想下令撤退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我爹的第3刀到了，这一刀没有砍人，砍的是马，战马前腿被砍断，惨叫一声栽倒在地。主将从马上摔下来，被自己的战马压住了腿。我爹勒住马，长刀指着西戎主将的喉咙，降或死。西戎主将着那把刀，看着刀尖上的血，看着刀后面那张面无表情的脸，他想起了一个传说，大齐摄政王萧北森从不留活口。他的牙齿开始打颤，嘴唇哆嗦了半天。降！5万西戎大军放下武器，跪地投降。这一战从开始到结束不到2个时辰。京城朝堂上，皇帝看着战报，手抖得跟筛糠似的。5万西戎大军不到2个时辰全灭了，主将投降，士兵跪地，北狄大获全胜。而指挥这场仗的人是一个穿着嫁衣去和亲的男人。萧北渊这个人，朕算是服了。满朝文武跪了一地，陛下英明，摄政王威武。王府，我跟我大哥下棋。信使汇报完，我二哥坐在旁边喝茶，慢悠悠开口：小萧，爹和王府多运这外迁云，澄清太监结果不速变了。说了，爹不是去和亲的，爹是去接管北狄的。我没说话，默默把棋盘上的棋子收好。我想去北狄帮爹。我二哥看了他一眼：你去北狄帮爹？你连西戎在哪都不知道？爹不需要我们帮忙，爹一个人比我们3个人加起来都强。爹在北狄打仗，我们在京城下棋，各干各的，担心爹也没用，他也不会让我去。我大哥被我噎得说不出话，站起来走了。我二哥沉默了一会儿，我放下棋子，看着我二哥，他的表情很平静，但眼睛里有光。爹不让你去，是因为他知道爹在北狄背后是大齐，只要大齐不出乱子，我们3个在京城就是对爹最大的支持。只要我们不出事儿。我忽然明白了，我爹临走之前为什么没让我去追他，因为他知道我在京城就是他的后路。我在，萧家就在；萧家在，大齐就在；大齐在，他就永远不会孤立无援。我重新拿起棋子，二哥，下棋吧。北狄一战成名之后，西域各国纷纷派使者来北狄，北狄王庭的门槛都被踩烂了。老王每天忙得脚不沾地，但他心里清楚，这些使者不是冲他来的。我爹对这些使者的态度很简单，不见，谁来都不见，除非带着诚意来。什么叫诚意？割地、赔款、签条约。西戎割了3个城池给北狄，赔偿了10万两黄金，签了20年互不侵犯条约。其他小国也纷纷效仿，有的送钱，有的送马，有的送美女。北狄从一个小国一夜之间成了西域的霸主，而我爹从一个穿嫁衣的和亲公主变成了整个西域最有权势的人。京城，皇帝坐不住了，他把大哥叫进宫里，关上门谈了整整1个下午。没人知道他们谈了什么，只知道大哥出来的时候脸色很不好看。皇帝要召爹回来。我二哥正在看书，手里的书没放下。皇帝要召爹回来，凭什么？爹现在在北狄手握重兵，西域各国都听他的，他要是回来，这些就全没了。我大哥沉默了很久。可是皇帝说了，如果爹不回来，就是叛国。二哥笑了。叛国？爹穿着嫁衣去和亲，爹让北达归顺大齐，他为大齐做了这么多，皇帝说他是叛国。皇帝怕爹在北狄做大，带着北狄的兵打回来抢他的皇位。但皇帝忘了一件事，爹要是想抢皇位，20年前就抢了，不用等到现在。那怎么办？等爹的决定。王府后院，我正在烤羊肉串，用的是我爹从北狄寄回来的香料。我二哥在我对面坐下，拿起一串尝了一口。这次味道对了。皇帝要召爹回来，但爹可能不想回来。二哥一直盯着我。我们留在大齐就是皇帝的人质，爹在北狄，我们在京城，皇帝会拿我们来威胁爹。锦瑟，如果爹不回来了，你是留在大齐，还是去北狄找爹？当然是去北狄找爹。我也是这么想的，但大哥不一样，大哥是大齐的将军，所以我们要等爹的决定，等皇帝的下一步。在这之前，我们什么都不要做，不要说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。二哥，我点了点头，把烤好的羊肉串递给我二哥。我二哥接过羊肉串，咬了一口，嚼了很久。爹会回来的，因为爹说过，他去和亲是为了保护我们。如果他留在北狄不回来，那我们在大齐就会有危险，爹不会让这种事发生。我听出了他话里的意思，爹不会丢下我们，不管他在北狄有多大的权势，不管他在西域有多高的地位，
在他心里，我们永远是最重要的。北狄王庭，皇帝照我爹回京的旨意送到了，使者是皇帝的心腹太监，带了300御林军，日夜兼程。太监到了之后，没有去拜见北狄王，直接去找了我爹。帐篷里，我爹正在喝茶，太监跪在地上，双手捧着圣旨，声音都在发抖。陛下有旨，召摄政王即刻回京。陛下想念王爷，想请王爷回京续职。我爹没接过圣旨。续职？我在北狄续什么职？太监的额头开始冒汗。王爷，陛下说了，只要王爷回京，什么都好商量。王爷在北狄的一切安排，陛下都会保留。王爷的爵位、俸禄、封地一概不变。王爷的2个儿子和1个女儿，陛下也会好好照顾。我爹的笑容收了，他放下茶杯，看着太监。最后那句话是你自己加的，还是皇帝让你说的？是陛下让奴才说的。我爹站起来，走到太监面前，低头看着他。太监跪在地上，头都不敢抬。你回去告诉皇帝，本王在北狄的事儿还没办完，办完了自然会回去。至于本王的家眷，本王自己会照顾。太监连滚带爬的出了帐篷，带着300御林军，头也不回的跑了。皇帝的脸黑了3天，他没想到我爹会拒绝，他以为用我们来要挟我爹就会乖乖回来。皇帝在朝堂上发了很大的火，摔了好几个茶杯，但他不敢动我们，因为动我们就等于逼我爹反。满朝文武都明白这个道理，谁也不敢提对付萧家的事，只有御史大夫跳出来。陛下，臣请治萧家通敌叛国之罪。皇帝像看傻子一样看了他一眼。退朝。王府里，我们该吃吃，该喝喝，一切照旧。但我知道暴风雨就要来了。我爹拒绝回京的消息传遍朝野之后，朝中开始有人站队，一些人支持我爹，觉得他为了大齐出生入死；另一些人反对我爹，觉得他在北狄拥兵自重，迟早要反。一天，我二哥从外面回来，脸色很凝重，他把我叫到书房，关上门。皇帝要对爹动手了。皇帝联合了西域3个国家，要一起对付北狄，条件是事成之后，3国瓜分北狄的土地，大齐拿走北狄的人口和牛羊。皇帝不这么想，他想先下手为强。爹知道吗？爹应该知道了，他在北狄有自己的情报网。但这次不一样，这次他要面对的是3国联军加上大齐的军队，少说也有10几万人。北狄能打的兵满打满算不到3万，3万人对10几万人，胜算几乎为0。我的手开始发抖，羊肉串烤了这么久，我从来没怕过什么，但这次我怕了。我二哥看着我，锦瑟，我们现在去北狄找爹，大哥已经在城外等我们了。皇帝不会让我们走的。他把自己的亲兵都带上了，300人，够护送我们到北狄了。所以我们要偷偷走。今天晚上城门换防的时候，有1刻钟的空档，大哥会在那里等我们。我点头，连忙回房收拾，装了几件换洗的衣服，一把匕首，还有1包我爹寄回来的北狄香料。我最后看了一眼王府，关上门，跟着我二哥从后门出去了。街上很黑，没有月亮，只有零星的几点星光。我二哥走在我前面，步子很稳。我们到了城门口，换防的士兵正在交接。我二哥骑在马上，穿着铠甲，手里提着长枪，身后跟着300亲兵。我翻身上马，动作干净利索，跟我爹一样。我大哥一挥手，300人悄无声息地出了城门，消失在夜色里。我们走了7天，终于到了北狄，躲过了好几波追兵。皇帝发现我们跑了之后，派了骑兵来追，但都被我大哥的亲兵挡了回去。300亲兵最后只剩下不到100人。北狄王庭，天已经黑了，帐篷外面点着火把，火光在风中摇曳。守卫看见我们，先是一愣，然后认出了我大哥，赶紧跑进去通报。帐篷门帘掀开，我爹从里面出来，还穿着那件大红色中衣，头发披散着，像是刚睡醒。他看见我们3个站在门口，愣了一下。你们怎么来了？来吃羊肉串。我爹看了我一眼，那眼神跟以前一模一样，又气又好笑，还带着一点点心疼。他没说话，转身进了帐篷。我们跟着进去，帐篷里很暖和，地上铺着羊毛毯子，中间摆着一张矮桌。我爹给我们每人倒了一杯茶，我大哥先开口：爹，皇帝要对你动手了，你应该回去跟皇帝说清楚，你没有反心。我爹放下茶杯，看着我大哥：你觉得皇帝会信吗？我回去就是自投罗网，我不回去，皇帝就要对我动手，不管我怎么做，结果都一样。现在只能打，谁来了打谁。3国联军来了打3国联军，大齐的兵来了打大齐的兵，来多少打多少。可是大齐的兵是我们的兄弟，是我们的同袍，我们不能打他们。我爹看着我大哥，眼神忽然变得很温柔。景恒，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想回去吗？不是因为我在这里有权有势，也不是因为我想当北丹的王，是因为我回去了，皇帝就会拿你们来要挟我，要我做什么我就得做什么，要我自尽我就得自尽。我可以死，
但你们不能因为我而死，你们的命比我重要。我大哥哭了，哭得像个孩子。我爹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别哭了，多大的人了。我二哥在旁边一直没说话，这时候忽然开口，爹，5天三国联军就到了，来得及吗？三国联军远道而来，粮草补给跟不上，撑不了太久。只要我们能守住前3天，他们的士气就会崩溃，到时候就是我们的机会。可是大齐的兵也会来，大齐的兵比三国联军更能打，而且他们对北狄的地形也很熟。大齐的兵不会来，大齐的兵只听2个人的命令，一个是皇帝，一个是我。皇帝的命令要传到前线，至少需要10天，而我的命令现在就管用。那一瞬间，我忽然明白了，我爹在大齐带兵打了20年的仗。皇帝以为他能调动大齐的军队来打我爹，但那些士兵都跟着我爹出生入死过，让他们来打我爹，他们下得去手吗？我爹站起来，走到帐篷门口，掀开门帘，看着外面的星空，风很大，吹得他的头发飘起来，火光照在他脸上，那道刀疤在火光中格外显目。他站了很久，然后回头看了我一眼。锦瑟，这次怕不怕？我走过去，站在他身边。不怕，因为你在。我爹笑了，伸手摸了摸我的头。傻闺女。风停了，星星很亮，北狄的草原在夜色中一望无际。我站在我爹身边，看着他脸上的刀疤，看着他的眼睛，看着他嘴角的笑。我知道，不管接下来发生什么，我爹都会赢，因为他这辈子从来没有输过。5天后，三国联军准时出现在北狄边境，西戎、南蛮、东胡3个国家凑了12万大军，浩浩荡荡压过来，旌旗遮天蔽日。领兵的是西戎的新任大将军阿史那达，据说是西域第一勇士，能单手举起1头牛。阿史那达站在阵前，志得意满，12万人对2万人，这仗闭着眼睛都能赢。唯一能打的就是那个穿裙子的萧北渊，上次5万人被他打崩了，这次12万人，他就不信萧北渊还能翻出什么浪来。阿史那达一挥手，12万大军开始推进，他们走了不到10里，前锋就踩中了陷阱。北狄人在草原上挖了上千个坑，坑里插满了削尖的木桩，上面盖着草皮，前锋骑兵连人带马掉进去，惨叫声此起彼伏。阿史那达大怒，下令绕路，绕了不到5里，又踩中了第2批陷阱。这次不是坑，是绊马索，几十道绊马索埋在草丛里，骑兵摔下来，死伤一片。阿史那达的脸黑了，这才走了10几里，就折了2000多人，连敌人的影子都没见到。又走了10里，终于看见了北狄的军队，2000人站在一个山坡上，整整齐齐，一动不动。为首的是一个穿着黄金甲的男人，手里提着一把长刀，刀尖上挑着一面旗，旗上绣着一个大大的萧字。阿史那达笑了，2000人对12万人，这不是打仗，这是送死。他举起弯刀，刚要下令冲锋，身后忽然响起了喊杀声。阿史那达回头一看，脸色变了，他的后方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了一支骑兵，至少5000人，从侧翼杀入，直插联军的中军。那支骑兵打着北狄的旗号，领头的是一个年轻将领，虎背熊腰，手里提着一杆长枪。阿史那达认出了那个人，呼延拓。不是被禁足了吗？呼延拓的骑兵冲进了联军的中军，5000骑兵像一把尖刀，把联军的中军撕开了一个口子。士兵们猝不及防，乱成一团。阿史那达急忙调兵去堵口子，但他刚调走1万人，山坡上的2000人动了。我爹带着2000精兵从山坡上冲下来，2000人对12万人，听起来像是以卵击石，但如果那12万人已经被打乱了阵型，失去了指挥，那2000人就是压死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我爹冲在最前面，长刀挥舞，所过之处人头滚滚，黄金甲上溅满了血，在阳光下闪着刺眼的光。他身后的2000精兵跟着他，像一把镰刀割麦子一样，一片一片地收割着联军的士兵。阿史那达终于慌了，他开始下令撤退，但命令刚传出去，左右两翼又响起了喊杀声。北狄的所有兵力全部出动了，2万人从4个方向同时发起攻击。西戎、南蛮、东胡的12万大军被分割成4块，首尾不能相顾，各自为战。阿史那达站在阵中，四面都是喊杀声，四面都是北狄的旗帜，他根本不知道哪边是自己人，哪边是敌人。士兵们已经不听指挥了，恐惧像瘟疫一样蔓延，有人开始逃跑，有人开始投降，有人干脆扔下武器跪在地上。阿史那达看着这一切，脑子里一片空白。12万人，他带了12万人来，不到2个时辰，全完了。我爹骑着马走到阿史那达面前，长刀上的血还没干，一滴一滴的往下淌。降或死。阿史那达看着那把刀，看着刀后面那张面无表情的脸，他的手开始发抖，弯刀从手里滑落，掉在地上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他跪下了。12万三国联军全军覆没，主将投降，士兵跪地。
3个国家的国王连夜派出使者求和，割地赔款，签了30年互不侵犯条约。我站在城墙上，看着战场上的硝烟慢慢散去，看着北狄的士兵压着成群的俘虏往回走，看着夕阳把草原染成金色。我爹骑着马走在最后头，黄金甲上的血已经干了，变成暗红色，在夕阳下泛着光。他抬头看见了我，挥了挥手。那一刻，我觉得我爹不是人，他是神，是穿着黄金甲、骑着战马、手里提着长刀的神。消息传到京城，皇帝的脸白了，他怕我爹在北狄的声望已经高到了无法控制的地步。2万人打12万人，全歼，自己伤亡不到3000。这种仗放眼天下，没有第2个人能打出来。北狄王庭，老王呼延烈坐在王座上，他心里五味杂陈。他知道北狄已经不是他的了。从他点头让我爹带兵的那一刻起，北狄的军权就已经交出去了。他老了，他能做的就是安安稳稳地坐在王座上，等我爹把一切都安排好。京城朝堂上，皇帝召集所有大臣商量对策。有人说要派兵攻打北狄，有人说要联合西域其他国家围剿萧北渊。兵部尚书站出来了：陛下，大齐的30万大军有20万是萧北渊带出来的，那些将领、那些士兵都跟着萧北渊出生入死过。朝堂上安静了很长时间，皇帝坐在龙椅上，脸色铁青，手指头在扶手上敲个不停。他知道兵部尚书说的是实话，大齐的军队从上到下10个里面有8个是萧北渊的人。他要是下令打北狄，那些将领会不会听他的，还真不好说。御史大夫又跳出来了：那就削他的爵位，夺他的封地，抄他的家。皇帝看了他一眼：他的家眷都跑了，他的封地没人管，他的爵位他自己都不在乎了，你削什么，夺什么，抄什么？御史大夫缩回去了，朝堂上又安静了。散朝吧。那天晚上，皇帝一个人在御书房坐了一夜。他看着墙上挂着的大齐疆域图，西北角是北狄，北狄的旁边写着4个字：萧北幽助。他拿起笔，想把那4个字涂掉，但笔悬在半空，迟迟没有落下，因为他知道涂掉了这4个字，也涂不掉那个人。北狄3国联军被灭之后，我爹开始着手处理内部事务。第一件事，整顿北狄的军队。他从俘虏里挑了1万精壮，编入北狄军队，重新训练。他训练士兵的方式很简单，用自己当靶子，撑过20个回合升百夫长，撑过30个回合升千夫长。我爹站在教场上，浑身是汗，面不改色。明天继续。直到第3天，终于有人撑过了30个回合。铁木儿，北狄一个普通牧民的儿子，20岁，个子不高，但很结实，眼神很亮。他在我爹手下撑了35个回合，最后是被一脚踹飞的，但在空中翻了个跟头，稳稳落地。我爹看了他一眼：千夫长。铁木儿跪在地上磕了3个头，声音都在发抖：谢王爷。从那以后，铁木儿成了我爹最信任的将领之一。他跟着我爹学打仗，学兵法，学怎么用兵，学得很快，不到1个月就能独自带兵了。我爹做的第2件事，跟大齐谈判。他写了一封信，派人送到京城，交到皇帝手里。信上写着：臣在北狄是为了大齐，北狄已归顺大齐，西域各国也已臣服。臣请陛下派官员来北狄接管政务，臣交出兵权，回京述职。皇帝收到信之后犹豫了很久，他找来几个心腹大臣商量。皇帝最后做了一个决定，派使者去北狄跟萧北渊谈判。使者是皇帝的心腹大臣李文忠，能说会道。他带了300随从，5天就到了北狄王庭。我爹正坐在帐篷里喝茶，没穿铠甲，也没穿嫁衣，穿了一件普通的灰色长袍，像个教书先生。臣奉陛下之命，来跟王爷谈判。陛下想知道王爷想要什么？我什么都不要，北狄的地我不要，北狄的兵我不要，北狄的王我也不要，我要的只是我的家人平安。陛下说了，只要王爷回京，一切都好商量。王爷的爵位、封地、俸禄一概不变。王爷的2个儿子和1个女儿，陛下会封他们为王、为侯、为郡主。这些话上次的太监已经说过了。然后呢？我回京之后，是不是就要交出兵权？交完兵权，是不是就要被软禁？软禁完了，是不是就要被赐死？王爷误会了，陛下绝无此意。我爹放下茶杯，看着李文征：你回去告诉皇帝，我可以回京，但有3个条件。第一，我回京之后，萧家的位和封地全部交还给朝廷。第二，我回京之后甘愿当一个闲散王爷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一条，我的3个孩子必须留在北狄，他们不跟我回京。王爷，您这是底线。皇帝如果连这个都不答应，那就没什么好谈的了。李文忠走了以后，我2哥从帐篷后面走出来，脸色很不好看。爹，你不能回去，你回去就是送死。我知道，我在北狄，皇帝不会安心。我回京，皇帝就放心了，他不会动我，因为我在北狄还有你们。动了我，你们就会带着北狄的兵打回去，他不敢冒这个险。爹，
你为了我们连命都不要了，可是你在京城就是人质啊。对，但你们是自由的，你们在北狄有兵有权有地盘，谁也动不了你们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他伸手拍了拍我二哥的肩膀。傻孩子，爹的命本来就是你们的，没有你们，爹这条命早就不值钱了。我二哥哭了，他很少哭，从小到大，我只见他哭过2次，一次是我爹穿着嫁衣上花轿那天，一次是现在皇帝答应了我爹的条件。消息传来的时候，整个北狄王庭都炸了锅，北狄的将领们跪在我爹面前，求他不要走。王爷，您走了，我们怎么办？北狄的军队已经训练好了，你们自己能打仗了；北狄的政务已经理顺了，你们自己能处理了；北狄的百姓已经安顿好了，你们自己能照顾了。我不在，你们一样能行。铁木儿跪在地上磕了3个头。我这条命是王爷的，这辈子我永远是王爷的人。我爹把他扶起来。你是北狄的人，你是草原的人，记住，不管我在不在，你都要守护这片草原，守护这里的百姓。铁木儿擦了擦眼泪，用力地点了点头。老王呼延烈也来了，他站在帐篷外面犹豫了很久，才掀开门帘进来。他看着我的爹，张了张嘴，半天才说出一句话：你走了，我怎么办？你继续当你的王，北狄的政务我已经安排好了，你照着做就行。军队交给铁木儿，他能打仗；政务交给几个老臣，他们能处理。你什么都不用操心，安安稳稳的当你的王就行。你来了之后，北狄变了，现在北狄是西域最强的国家，这一切都是你给的，欠你的，这辈子我都还不完。你不用还，我来北狄不是为了你，是为了我的孩子。北狄变得强大了，我的孩子在这里才能安全。你应该感谢的不是我，是他们。老王看了一眼站在旁边的我们3个，鞠了一躬。谢谢你们。我大哥愣住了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我二哥点了点头。我站在旁边，忽然觉得鼻子有点酸。走的那天，整个北狄王庭的人都来送行了。我爹换上了来时的嫁衣，大红色，绣着金凤，裙摆拖在地上，但他没有盖红盖头，也没有骑马。他坐上了一辆马车，车上铺着羊毛毯子。铁木儿带着1万精兵护送我爹到边境。一路上，北狄的百姓跪在路边，送奶茶，送羊肉，送马奶酒。我爹掀开车帘，看着窗外的草原，看着草原上的人，一句话都没说。到了边境，铁木儿跪在地上：王爷，保重。我爹下了车，拍了拍他的肩膀：回去吧，好好带兵，好好打仗，好好活着。铁木儿哭了，哭得浑身发抖。他身后的士兵也哭了，1万个大男人跪在地上哭成一团。我爹转身上了马车，车帘放下，挡住了所有人的视线。马车缓缓驶入大齐的边境，消失在官道尽头。我爹回京那天，京城万人空巷，不是因为他穿着嫁衣，而是因为他是萧北渊，大齐的摄政王，北狄的战神，西域的神话，太和殿。我爹走进大殿的时候，满朝文武都跪下了，不是因为他命令他们跪，是因为他们自己想跪。这个人为了大齐，穿裙子上战场打胜仗，让西域各国俯首称臣，这份功绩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皇帝坐在龙椅上，看着下面的我爹，沉默了很久。我爹跪在地上：臣萧北渊回京述职。爱卿平身，爱卿辛苦了。爱卿在北狄的功绩，朕都知道了。朕决定恢复爱卿的爵位和封地，加封太傅，赐接甲1副，2马1匹。臣谢陛下隆恩。但臣有一个请求，臣的3个孩子留在北狄，臣想让他们在北狄历练几年，等他们长大了再回京为陛下效力。准了。我爹跪下磕了3个头。臣告退。他转身走出太和殿，背影挺拔如松，步伐稳健如山。满朝文武目送他离开，谁都没有说话。王府门口，我娘站在门口等他，穿着一件素色的长裙，头发挽起来，脸上没有化妆，但眼睛很亮。她看见我爹从马车上下来，愣了一下，然后笑了。回来了，给你做了最爱吃的红烧肉。我爹笑着迎上去，他们一起走进王府，门在他们身后关上。闺女，爹到家了，你娘做的红烧肉还是那个味。我把信收好，继续烤羊肉串。我大哥在旁边练枪，我二哥在看书。草原上的风很大，吹得帐篷猎猎作响，但阳光很好，照在身上暖洋洋的。我爹回京之后，日子过得很平静。他每天早上去上朝，下午在府里看书，晚上跟我娘一起吃饭。他不问朝政，不带兵，不参政，真的变成了一个闲散王爷。皇帝对我爹很客气，每次上朝都让他坐在最前面，赏赐不断，恩宠有加。皇帝派了锦衣卫守在王府外面，美其名曰保护王爷安全，实际上就是监视他的一举一动。我爹不在乎，他每天该干什么干什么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该睡觉睡觉。他甚至在王府后院开了一块地，种上了蔬菜。打仗打了半辈子，现在终于有时间种菜了。
你是摄政王，种什么菜？摄政王也要吃饭，自己种的菜，吃着放心。我爹种菜种得很认真，他每天早上去菜地浇水、施肥、撒草，比上朝还准时。王爷拔草的样子，跟他在战场上砍人的样子一模一样，专注、认真，一丝不苟。我爹对这些议论充耳不闻，他每天种他的菜，吃他的饭，睡他的觉，偶尔给我写信，信上说的都是种菜的事。闺女，今年的萝卜长得不错，等你回来尝尝。闺女，你娘说想吃你烤的羊肉串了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我把信给我二哥看，我二哥看完沉默了很久。爹这是在告诉皇帝，他真的放下了，但只要爹在京城，皇帝就不会动他，因为爹是皇帝的人质，而我们是爹的筹码。别想这些了，爹在京城好好的，我们在北狄也好好的，这就够了。我点了点头，继续烤羊肉串。平静的日子过了半年，北狄出事了，呼延拓造反了，他觉得我爹走了，北狄就没人能压制他了。他带了8000人包围了王庭，逼老王退位。老王吓得躲在帐篷里，派人给铁默送信让他来救驾。铁默带着5000人赶回来，但呼延拓早有准备，在路上设了埋伏。铁默中了埋伏，损失惨重，被困在半路上。消息传到我们这里，我大哥正在练枪，听完汇报，把枪往地上一插。我带100亲兵去北狄王庭，帮铁默尔平叛。呼延拓的8000人，大部分是乌合之众，真正能打的不到2000人。趁夜突袭呼延拓大营，只要拿下呼延拓，其他人就不攻自破。我也去，大哥只会打架，不会动脑子。呼延拓这个人，光靠打是打不服的，得用脑子。我也去，我去给你们加油。我大哥瞪了我一眼，最后我们3个都去了。我大哥带兵，我二哥出主意，我负责烤羊肉串。我们赶到北狄王庭的时候，呼延拓已经把王庭围了3天，老王躲在帐篷里3天没敢出来，铁默被困在半路上进不来，王庭里的守军只剩不到2000人，粮草也快没了。我二哥观察了一下呼延拓的营地，回来跟我们说，呼延拓的营地有3个弱点：第一，他的粮草放在东边，守卫最松懈；第二，他的中军帐篷在中间，但周围的护卫只有500人；第三，他的士兵大部分是被胁迫的，并不是真心想造反。定的计划是这样的，大哥带100精兵，趁夜突袭东边的粮草，放火烧了。粮草一烧，士兵们就没心思打仗了。然后铁默从外面冲进来，两面夹击。呼延拓的士兵一看粮草没了，又被两面夹击，肯定会跑。到时候呼延拓就成了光杆司令。那天夜里，我大哥带着100精兵，悄悄摸到了呼延拓营地的东边。我大哥一挥手，100精兵同时出手，200个守卫还没反应过来就被干掉了。粮草堆上浇了油，点着了火。火光照亮了半边天，呼延拓的营地乱成一锅粥。士兵们从睡梦中惊醒，发现粮草着火了，吓得四处乱跑。就在这时，铁默带着5000人从外面冲了进来。5000人像猛虎下山一样冲进呼延拓的营地，见人就砍，见帐篷就烧。呼延拓从帐篷里冲出来，提着弯刀，满脸是血。他看见四周都是火，到处都是喊杀声，自己的士兵跑的跑，想的想，根本组织不起来。他仰天大吼一声，我大哥骑着马走到他面前，我爹不在，我来收拾你。呼延拓看见我大哥，眼睛红了，挥着弯刀就冲了上来，两个人打在一起，刀光剑影。呼延拓是北狄第一勇士，力气大，刀法猛。我大哥是萧家的长子，从小跟着我爹练武，虽然打不过我爹，但打别人绰绰有余。两人打了50个回合，不分胜负。呼延拓越打越急，刀法越来越乱，我大哥越打越稳，枪法越来越准。第60个回合，我大哥一枪挑飞了呼延拓的弯刀，枪尖抵在他的喉咙上，呼延拓跪在地上，浑身发抖。叛乱平定，老王呼延烈从帐篷里出来，看见跪在地上的呼延拓，叹了口气，把他关起来，这辈子不要再放出来了。呼延拓被士兵带走，他的眼神里充满了不甘。呼延拓被关进了地牢，这辈子再也没有出来过。老王在叛乱平定帝后的第3天，把我大哥叫进帐篷，关上门谈了1个时辰，没人知道他们谈了什么，只知道我大哥出来的时候脸色很复杂。大哥，老王跟你说了什么？老王说要把王位传给我，他说他没有儿子能继承王位了。呼延拓造反被关，其他几个王子要么没能力，要么没威望，北狄需要一个能打仗能服众的人来当王，他觉得我最合适，但是我没有答应他，因为我是大齐的人，是萧家的人，我不能当北狄的王。我二哥在旁边慢悠悠地开口，其实大哥可以当，北狄已经归顺了大齐，大哥当北狄的王，就等于大齐直接管辖北狄，皇帝不但不会反对，还会支持，而且当了北狄的王，爹在京城就更安全了，因为皇帝不敢动爹，动爹就是动北狄的王，北狄的兵只听萧家的。我考虑考虑。考虑了3天，我大哥最后答应了。老王在全族面前宣布，把王位
传给萧景恒。北狄的贵族们跪了一地，山呼万岁。铁木儿站在最前面，笑得合不拢嘴。萧家人当王，北狄就永远不会垮。消息传回京城，皇帝的脸色很复杂。北狄归顺了大齐，北狄的王是萧家的人，萧家的人在京城当人质，三方互相牵制，谁也不敢轻举妄动。皇帝下了一道圣旨，正式册封我大哥为北狄王，赐金印、金册、金冠，同时加封我爹为太师，赐双凤、双禄、双份封地。我二哥被封为安北侯，镇守北狄边境，我被封为安北郡主，享受公主待遇。圣旨传到北狄的时候，我大哥穿着北狄王的王袍，跪在地上接旨，他的表情很严肃，但我看得出来他在忍着不笑。我二哥站在旁边，面无表情，但嘴角微微翘起来。我站在最后面，手里拿着一串羊肉串。我们萧家从摄政王变成了北狄王，从大齐的臣子变成了西域的主人。这大概是我爹当年穿着嫁衣上花轿的时候谁也没想到的结果。我爹在京城收到消息，据说他正在菜地里拔草。听完信使的汇报，他直起腰，擦了擦汗。这小子没给我萧家人丢脸。然后继续拔草。我大哥当了北狄王之后，北狄进入了前所未有的繁荣时期。他延续了我爹的政策，北狄的草原上牛羊成群，帐篷林立，商队络绎不绝，百姓们安居乐业。铁木儿成了北狄的大将军，统领3万精兵，镇守四方。他打仗勇猛，治军严明，深得士兵爱戴。但他每次见到我大哥，都会跪下来磕头。大王，您父亲是我的恩人，我这辈子都不会忘记。我大哥把他扶起来。别跪了，我爹说过，你是北狄的将军，不是萧家的奴仆。好好带兵，好好带兵，好好保护北狄的百姓，就是对我爹最好的回报。铁木儿用力地点了点头。我二哥被封为安北侯之后，在北狄边境建了一座城，叫安北城。他在城里开了一家书院，收了很多学生，教他们读书识字，教他们兵法谋略，教他们怎么治理国家。打仗只能解决一时的问题，教育才能解决一世的问题。北狄要真正强大起来，不能只靠武力，还要靠文化。我经常去安百城找他，每次去他都在书院里给学生上课。他讲课的时候温文尔雅，侃侃而谈。有一次我在书院外面听他讲课，他正在讲我爹的故事。我爹是个大英雄，萧北渊这个人最大的本事不是打仗，是做人。他打仗的时候，士兵愿意为他卖命；他和亲的时候，敌人愿意为他低头；他种菜的时候，连菜地里的萝卜都长得比别人家的壮。学生们笑了，我站在外面也笑了。3年后，我爹从京城来北狄看我们，他穿了一件灰色的长袍，头发白了不少，但精神很好，脸上的刀疤还在，眼神还是那么锐利。他下了马车，站在草原上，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还是草原上的空气好，京城里的空气都是铜臭味。我大哥带着北狄的文武百官跪在地上迎接他，我爹把他们扶起来。恭迎！别跪了，我种了3年菜，腰不好，你们一跪，我还得弯腰扶你们，累得慌。我大哥笑了。爹，你种菜种出职业病来了。什么职业病？种菜是锻炼身体，现在腰不酸了，腿不疼了，一口气上5楼不费劲。爹，北狄没有5楼，只有帐篷。那我就一口气上5顶帐篷。我笑得前仰后合。我爹在草原上住了7天。第1天，他去看铁木儿带的兵，3万精兵在校场派队，整整齐齐，威风凛凛。我爹站在点将台上，看着下面的士兵。哼，不错，比我在的时候还强。铁木儿跪在地上。都是王爷教得好。什么时候改口叫王爷了？叫叔。萧叔。第2天，我爹去看我二哥的书院，书院的墙上挂着一幅字，写的是读书明理4个字。这字是你写的，写得不错。我二哥的脸红了。比你小时候写的好多了，你小时候写的字跟狗爬的一样。第3天，我爹去看我大哥处理政务，我大哥坐在王座上，面前堆着一摞奏折，正在批阅。我爹站在旁边看了一会儿。你批奏折的速度太慢了，我当年批奏折1天能批300本。爹，你是来视察的还是来挑刺的？我是来吃羊肉串的。第4天，我爹跟我一起去草原上烤羊肉串，我拿出他寄回来的北狄香料，撒在羊肉串上，烤得滋滋冒油。我爹尝了一口，味道对了，比以前烤的好吃多了。那是，我练了3年了，我又不会打仗，又不会种菜，我只会烤羊肉串。烤羊肉串也很好，360行，行行出状元。你以后就开个烤羊肉串的店，我天天来吃。1文1串
不能再多了。爹，你太抠了。第5天，我爹去看望了老王呼延烈。老王已经很老了，头发全白了，走路都需要人扶。他看见我爹，眼眶红了。我这辈子最庆幸的事，就是当年答应了你的和亲。我也庆幸当年嫁过来的是我，不是我女儿。你是个好父亲。第6天，我爹把我大哥、我二哥和我叫到一起。我爹这辈子做过很多事，打过仗，和过亲，种过菜，但他骄傲的不是打了多少胜仗，不是让多少国家臣服，而是有3个好孩子。我大哥哭了，我二哥眼睛红了，我站在旁边，鼻子酸酸的，但没哭，因为我是萧锦瑟，全京城最没心没肺的郡主，我不能哭。你们3个，一个当了北狄的王，一个当了安北侯，一个烤羊肉串烤成了状元，我这辈子值了。爹，我还没开烤羊肉串的店呢。那就赶紧开，我等着吃。第7天，我爹要走了，他坐上马车，掀开车帘，看着我们3个站在草原上，风吹得我们的衣服猎猎作响。我走了，爹，保重。爹，路上小心。爹，到了京城给我写信，告诉我娘我想她了。我爹点了点头，放下车帘，马车缓缓驶去。我站在草原上，看着马车越来越小，最后变成一个黑点，消失在天地尽头。风很大，吹得我眼睛都睁不开。我大哥站在我旁边沉默不语，我二哥站在另一边，看着远方，眼神很温柔。我忽然想起3年前，我爹穿着嫁衣骑着高头大马出城的那天，我也是这样站在高处，看着他的背影越来越小。那时候我以为他会吃亏，但事实证明，我爹走到哪里都是最狠的那个。我爹萧北渊，大齐摄政王，北狄战神，西域神话，种菜能手，一个穿着嫁衣去和亲，穿着铠甲打胜仗，穿着围裙种菜的男人，全天下最好的爹。我擦了擦眼睛，转身往回走。我萧锦瑟说话算话，我去开个羊肉串店。那我给你写个招牌，萧家烤羊肉串，全天下最好吃的羊肉串，摄政王萧北渊亲口认证。这招牌太长了。不成，就这么定了。我走进帐篷，点起火，架上烤架，拿出香料，开始烤羊肉串。草原上的风很大，但火很旺，羊肉串在火上滋滋作响，香味飘出去很远很远。